明各个军队都互相配合，我们恐怕不是对手啊！末将建议不要再近身肉搏了。连他都打不过，一群废物！一下就送死了。全体步兵改用弓箭。列队战，保护陆长公！陆大将军怎么还不来啊？都别等了，赶快投降吧！陆石想要攻占这个山头，今日但凡有大雾，他还有小小的机会。只可惜呀，这个琉璃谷平时300日都有大雾，今天却天气晴朗，桂风和畅。你们的陆将军此时恐怕已经被射成刺猬了。陆长公，我等受陆将军所托，护你周全，今日定要助你突围。别说话，怎么突围啊？范老鳖都这个节骨眼了，你就不要说丧气话了。重点前线，当救兵为上。这个宇文破军一直躲在背后，一定是个怯懦之人。少将失言，他定会乱了阵脚，我们必须以攻为守。武邦营的将士听令，跟我杀！放箭射死他们！陆大将军着力迟迟未到，陆长公，陆氏的骑兵为什么没有到？是谁偷听了我们的计划？小五？难道小五就是北烈的细作？陆远，陆远！我从一开始就不该来到这个地方，不该见到你，更不该让你相信我。我只会让一切越变越糟。陆远，我还是没能。我们赢了，赢了，赢了，赢了！赢了！是你改变了陆氏的命运，是你让我们化险为夷了。沈兄，情况有变，这是斥候从琉璃谷带回来的。木炭质量受空气湿度影响，湿故木炭重，燥故木炭轻。琉璃谷明日当晴空万里。若无大雾掩盖，成功突袭的概率是多少？不到30%。有糖吗？有，但你要糖做什么？有就行了。这里常年打仗，遍地粪土，你再去找人铲些粪土过来。粪土？土法提炼消食。
师兄，这硝石和糖混在一起，能干什么呀？不懂了吧？3份硝石，2份糖，造烟雾弹。啊？这叫天不助人，人自助。随好我！大将军不好了，山路已被大雾掩盖。那就给我封乱箭！你是哪吒了？敌军上山了！给我上！不是火队，突击专制！给我上！别让他们过来！是我！慢着我！原来是个粉面小将。他是陆石！血海之日即是今日！随我占据高地，杀入火凤堡！杀！这片土地被北烈占领了整整8年，可惜北安王没有等到我们收复失地的那天，就不堪受辱，撒手人寰了。北烈烧杀抢掠，无恶不作，百姓过得水深火热，无时无刻不盼望着重获自由。真是苦了他们了。太好了，有救了，有救了！谢谢，来，谢谢，谢谢。来，再拿一个吧。谢谢，谢谢。不用谢，谢谢。来，谢谢。不急，都有。好，给，谢谢。好人，谢谢。谢谢，谢谢。没事吧？来，吐出来，吐出来，吐出来，快！怎么样？没事吧？沈不言，拿碗粥过来。哦，你的手受伤了。对不起啊。我还没有向你道谢，你怎么反而向我道歉了？我之前一直对陆渊这个名字有所误解，那些自以为呕心沥血写下的字句，却字字打脸，让我无地自容。你，陆石，李庸，我像是重新认识了这个时代，重新认识了什么是战争，还有战争带来的伤痛。对这个时代的每一个人，我似乎都无权妄加评价，包括小五。大将军，我现在也跟你一样，也是大英雄了。
陆大哥，有华，我是不是做错了？他们正值年少，本可以娶妻生子，可以一家人辛勤劳作，平平安安的。可如今，这不是你的错。救国纷乱，总要有人以战止戈。陆大哥，我们一定会等来和平的那一天的。没事了，一点小伤。对在乎的人来说，再小的伤，也不是小事。我看了你写的信，其实我并不是有意要瞒你的，只是之前经历的一切，让我觉得命运无从更改，心灰意冷罢了。但你现在不这样想了，对不对？如果我们现在就击垮李庸，那一切都会随之而改变，不是吗？我在李庸面前装了这么多年，都没有找到机会，想要击垮李庸，谈何容易？我决定了，不管多难，我都会留在这儿陪你一起面对。你看陆石的命运，我们也成功改变了，不是吗？所以什么？元齐5年，女官陆渊妖媚惑主，尊崇日落，终至凤牌登至后位。那块凤牌，对，你应该知道的。这便是陛下5年前赐予我的信物。我本想以此登上后位，与李庸正面抗衡，但我始终在等心中的那个人。心中的那个人。赶紧把你这破牌子收起来，我不想看到它，怪晃眼睛的。这话怎么酸酸的？哪儿酸了？婚姻岂能儿戏？上次在镜花楼也是，这元启皇帝怎么总爱随便送人东西啊？等回江都，咱把2块牌子都还给他。我们回家看看吧。家？我们的家。哎呦，好久没爬山了，早知道就坐马车了。你不是要看看沿途的风景吗？看那边，这就是1000年前的南梦湖啊。嗯，你们家之前就住这儿啊？是啊，以前北烈大举南下，攻破了火风堡，俘获了北安王。若是再突破琉璃谷，我们这片世外桃源就要变成人间地狱了。有我们陆大哥在，北烈那帮蛮子简直是痴心妄想，做他的春秋大梦去吧！对，做他的春秋大梦，做他的春秋大梦，驱逐北烈，驱逐北烈，保家卫国，保家卫国，傻瓜一划，傻瓜，陆小花，给我站住！今天非杀了你不可！所以在你经历的过去里，我们发生过什么呀？哼，某些人啊，对我可凶了，一点都不温柔。你说的那个杨子，他是个什么样的孩子？年纪小小的，却像个大人。
那阿爷肯定会很喜欢的。我们回家了。回家了，回家了！陆小花，快去开门！不许再叫我陆小花。就叫。自从阿爷离世以后，每年只有祭奠阿爷的时候才会回来。这个家好久没有这么完整过了。郭伯伯，阿元、阿石，你们可算来了。打从你们进城，我就认出你们来了。都说呀，陆家的一儿一女都进了宫，在宫里做了大官，被困在火风堡的乡亲们日日夜夜都盼望着你们回来救我们呢。你们受苦了。可昨日在城中，您为何不与我们相认呢？我怕军中有李丞相的人。义父。义父还在江东没有前来，您为何会害怕义父呢？义父，阿石，你糊涂啊！你们都以为北安王是自尽的吗？北安王是被李邕李丞相秘密杀害的呀！说什么呢？你胆敢诬陷义父，我……阿石，阿姐，他都是在胡说的，是不是？他定是受人蒙蔽，所以才诬陷义父。你随我过来，莫要吓到孩子。阿石，李丞相根本就不是你想象的那样。他为了一己私欲，通敌叛国，残害忠良。他早就不是以前的李丞相。我之所以瞒着你，是因为你的性格直率，喜怒皆形于色。到时候虎豹营和羽林卫就会自相残杀，敌国便可以趁虚而入。这怎么可能？阿石，这怎么可能？要想将他的罪行一一揭露，是需要时间和机会的，切不可心急。老人家，这个孩子是？他是北安王的孩子。可传闻不是说北安王的孩子已经死了吗？李邕的确心狠手辣，也想斩草除根，但他却不知道北安王与一婢女早已暗生情愫。这婢女在北安王遇害之时已怀有身孕，最终生下这孩子，但她也因难产而死。这个婢女就是我家闺女。北安王爷，他确实处世之后皇室血脉。当今圣上无后，如果保不住这处世最后一丝血脉，李邕怕是要谋朝篡位呀！绝不能让李邕知道这孩子的存在。李邕心狠手辣，不除掉这孩子，定不会罢休的。绝不可能，义父不是那样的人。我不信，我不信。阿石，你过来看看他吧。无论如何，这孩子都是受害者。
他也许是圣国未来的希望。圣国的希望。老人家，这孩子叫什么？他还没有名字，要不你们给他起个名吧？阿浅，你来给他起吧。其曰无衣，与子同朝。王于兴师，修我甲兵，与子偕行。我希望他做一个身先士卒的君王，与将士同在，与百姓同在。楚同长，他就是楚同长。楚同长这名字好。他就是统一9国的圣武帝，楚同长。这孩子未来会统一9国？虽然记载不多，但这孩子的确是一个励精图治的明君，日后会开创一个太平盛世。这位公子还会算命啊？我略知一二。你所谓的精心策划，现在竟然被一个女人给打乱了！北烈折了一名大将，现在又失了火凤堡。此回北烈，我赵启龙恐怕是难逃一死啊！越急就会越乱，我怎能不急？我早就跟你说过，陆渊这个女人不是善茬，她今天能凭空造物，明天就能取你性命。你对她百般纵容，迟早是养虎为患。我李庸承诺过的，何时实行过？可现在哪还有机会杀戮师啊？有一个地方，你说什么？有一个地方，凯旋之日，他定会卸甲而亡，毫无戒备。他怎么突然哭了？许是困了吧？我先带他上去睡觉吧。我跟你一起去吧。陆家丫头，我还有一个请求。您说。你是否能带这孩子到江都生活呀？我一个老头子，还能带他几年呢？他只有跟着你们，才能像这位公子说的，将来干一番大事业呀。好，我会收养他，护他周全。太谢谢你了，郭伯伯，您快起来！我替闺女和北安王谢谢你了。郭伯伯，您快请起，快起来！您放心，郭伯伯，您先休息一会儿，我去开门。好。陆长公，杨副将请您回火凤堡一趟，说是有难民安置问题，请您回去协助。难民安置？是的，陆长公。我先回去一趟。我陪你一块儿去吧。陆长公，杨副将等您呢。不哭了，乖啊，乖，不哭了，不哭了啊。同常不哭了，好不好？乖，同常，郭伯伯，他是不是饿了？要不要去给他找一些吃食啊？你们在这儿好好看着，我去给他找点马奶。哎呀，嘿嘿，四儿又着落了。此时如果火凤堡的北烈主力已驰援西境，那正是我军收复河山、一雪前耻的大好时机啊！
火风堡，我记得火风堡是……是啊，民乃一国之本，一旦开战，必劳民伤财。现如今的大圣，宜和，不宜战。切，话说起来一套一套的，怕不是早就跟北烈勾结上了。义父，火风堡的百姓到现在还在被北烈人奴役，我们身在江都，享受荣华富贵，难道就把他们给忘了？好了，阿石，你不要再说了。丞相向来顺民心，听民意，但兹事体大，还需明日召集大臣，从长计议。阿姐，丞相和阿石皆是为国为民，忧思烦闷。阿渊为你们弹奏一曲，解解烦。变了，全都变了。这10年前、10年后差的也太多了吧？陛下为何生气啊？渊姐姐只给朕弹过1次这首曲子。大哥哥干嘛这么生气啊？我没有生气，我干嘛要生气啊？我知道了，大哥哥跟我一样，都喜欢渊姐姐。怎么可能？你说什么呢？我听过好几遍这曲子，今天怎么这么多错音啊？没有吧？我觉得挺好听的。该上朝了。你怎么在这儿？启奏陛下，兵部确定火风堡守备空虚，北烈主力军已驰援西境。那果真是攻打火风堡的大好时机呀！不过如今国库并不充盈，还需谨慎为上。陛下，良机不容错过，微臣有信心能速战速决。诸位大人的看法呢？微臣以为还需再从长计议。微臣也认为不可操之过急。虎豹营右将反宋，有急事禀报。启奏陛下，昨夜陛下微服私访，遭北烈暗兵袭击一事，宫外已经传得沸沸扬扬，江都百姓恨不得将北烈人食肉饮血呀！贼人是北烈暗兵，而非西戎黑匪一事，百姓是如何得知？皇宫岂是你能随意进出的地方？你想帮陆石促成火风堡之战，对不对？你说什么？我昨夜听你奏的曲子里有几个错音，难道是传递了什么消息出去吗？野史相传，圣国有一传音解字之术，可通过错音之间的间隔传递秘密信息。昨夜整整一宿，你和陆石都未离开过李庸的视线，想必你与殿外的以华早有一套约定的音律密码。你表面对李庸百般顺从，其实却早已在宫外布置了完整的情报网，为你所用。
音律秘文被层层解密，传递出宫，才有了现在足以挟制李庸的局面。先生，陆长公的意思。诸位可听说了北烈蛮子又一桩暴行？听说了吗？北烈蛮子太可恶了，是吧？是啊。哎，听说了吗？昨天夜里北烈蛮子在镜花楼里刺杀陛下。什么？太嚣张了吧！走，咱们到红宫门口抗议去。走。说个事儿，昨天夜里北烈蛮子在镜花楼刺杀陛下。真的？杀陛下！太伤人，太可恶了。欺人太甚。消息昨日夜里就传出去了。今日一大早，百姓集结在宫门前，纷纷请愿，想要朝廷出征啊！你早就开始怀疑李庸了，对不对？你知道李庸根本不打算收复火风堡，因为他和北烈有勾结。你在李庸身边伏低作小，这些我都看出来了。但如今你帮陆氏暗中谋划，但你可知此战他凶多吉少？元齐5年的火风堡之战，便是陆氏的死结。义父，您不是要听民意吗？您听，这就是民意。收复失地，夺回火风堡！收复失地，夺回火风堡！之前在镜花楼胡言乱语也就罢了，你现在又来咒我弟弟，你……看来阿石始终都是有血性的孩子，没有忘记火风堡之耻。其实义父也有此意，只是想看看你的决心。既然你心志坚定，那自当以收复失地为大。我去向陛下请旨，啊！你就算不信我，那可是你亲弟弟，宁可信其有，不可信其无。你真的不打算阻止一下吗？陛下有旨，大将军陆石即日出征，收复火风堡。谢陛下成全。吾皇万岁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出来吧。哼，到这儿来，胆子倒真不小。李丞相，你明明知道我北烈守备空虚，说好不趁火打劫，怎么反悔了？要不是你自作聪明，搞什么祸水西野，陆师能察觉吗？你们圣国有句话叫“好心当作驴肝肺”，祸水西野，皇帝客死他乡，还不是为了让你李丞相登上大位吗？赵启龙，你以后少给我自作主张。本相有本相的安排。接管大圣，我要的是名正言顺，要的是心服口服。记住，你是北烈人，我是圣国人。我们始终不一样。你要是打了火风堡，就别再妄想北烈以后会相助于你了。放心，火风堡换陆石，你们北烈皇帝谢我还来不及呢。火风堡换陆石，你什么意思？一把不听话的刀，纵使神兵利器，又有何用？你要杀陆石？阿姐，阿姐，阿姐唤我来有何事？阿
师，火风堡一定要去打吗？我没想到阿姐你也会这样问我。我一直以为最了解我的就是阿姐你，可你怎么也和那些朝堂官员一样？阿姐只是担心你。阿姐只有你一个亲人。阿姐，你如果真的把我当亲人，就应该支持我的选择。我只是突然理解，阿爷为什么不让你去参选。我知道阿姐是担心我。以前我不是没有害怕过，可如果每个人都想着保全自己，那就没有人愿意上阵杀敌了。到时候哪还有国，哪还有家？就算会有牺牲，那至少我的亲人，火风堡百姓的亲人，大圣万千子民的亲人都能好好的活着。这样一想，我也就不害怕了。阿诗，阿姐，你知道的，我要做的事，你没法阻止我。阿姐，出征前还有诸多事宜要准备，我先告退了。阿诗，你若执意要去，阿姐陪你一起。陆将军的赤子之心，真是难能可贵啊！你若是再不走，我便叫人赶你走。你多少还是相信我说的，对吧？如果实在不能阻止他，就带我一起去吧。我曾经改变过命运，说不定这一次还能破解死局，逢凶化吉。到时候你是不是就能相信我所说的一切了？10年后，关于你的一切。8年前，将你们阻挡在琉璃谷外的人是陆氏。如今走出关外，虎豹营已有了千千万万个陆氏。失去的东西，我们会亲手夺回来。陆大将军已经开拔，陆长公已回老家南梦湖祭祖的名义随军。知道了。李丞相，赵某还有一事不明。陆将军与北烈是心腹大患，可于大圣却是一道坚不可摧的屏障。纵使他不听话，你就真的愿意这么杀了他？北烈与西戎交战，无暇南顾，只怕祸起萧墙，才是我眼前之大患。原来如此。陆丫头长大了，不听话了，只有折了她的羽翼，这只纸鸢才能永远地牵在本相手里，大圣才能永远在我掌握之中。驾！哎，这骑马怎么跟我想的不太一样啊？小姐，他也太慢了，我们都赶不上陆大哥的队伍了。哎，一华姑娘，莫要着急赶路啊！这人呐，有时候就得慢下来，看看路边的风景。不会骑就不会骑，哪那么多理由？一华，不要对御史大人无礼。下一站我们给他找辆马车。啊？哎，不用啊！谁有马车呀？我不需要。你们先走吧，我一会儿自己过来就行。哎，这怎么还停下来了？他该不会是要用走的吧，小姐？我就不信了。沈公子不必逞强，实在不行的话，我载你也是可以的。不用，说谁不行呢？我沈不言就算是爬，也绝对不会劳烦陆姑娘的。行。撤！陆姑娘，陆姑娘。
这里依山绝谷，确实是个扎营的好地方。陆师果然名不虚传呐。马都不会骑，还评论起陆大哥了。小姐，喝点水吧。给他吧。我不去。小姐，沈公子，喝点水吧。谢谢你啊，一直没机会跟你道谢。我让沈公子以御史监军的身份随军出征，自然不会怠慢。沈公子不必多想。我说的是镜花楼那次，谢谢你救了我。镜花楼那次也是为了救陛下，你只是顺便吧。陆姑娘，你明明人很好啊，为什么这么冷淡呢？沈公子，你还不了解我，不是吗？走吧。虎豹营已经抵达南梦湖驻扎，与火风堡之间只剩琉璃谷一道屏障了。丞相打算何时何地对陆氏下手呢？别急呀，他的一举一动都在我的监视之中。元启5年春日的某一天，大将军陆石率虎豹营进入通往火风堡的要道琉璃谷，却不料伏兵四起，漫天大雾中，杀神大将军陆石身中数十箭而亡。我们在这儿，这侧是北列军，所以敌人很有可能在琉璃谷设伏。我建议从东侧水道绕行。这个监军真是……沈御史，你懂兵法吗？兵贵神速，走南梦水道绕行，岂不是白白给北列回防时间？北列追风营以宇文破军、宇文破晓兄弟为首，最善长途奔袭，出其不意。我原本以为大将军聪明睿智，现在看来不过是鲁莽自大之辈啊！你，沈御史，你只是陛下派来的监军，无权干涉我的决策，请你恪守本分，否则……报，禀大将军，事后来报，琉璃谷没有发现伏兵踪迹。知道了。怎么样，沈御史？以后别再不懂装懂了。纸上谈兵谁不会？看来大将军早已派人探查，在下武断了。大将军智勇双全，杀神之名，名不虚传。好，既已查明，明日卯时，我们一鼓作气，穿过琉璃谷，杀他们个片甲不留。末将领命。下去吧。是。演得不错呀，你那水喝的不也挺逼真的？哎呀，所以你是早就知道琉璃谷必有伏兵，将计就计，是因为军中有细作吧？很快，细作就会把我笃定琉璃谷没有伏兵的消息传给北列了，到时他们只会认为我是一个立功心切的莽夫罢了。咱要不把这莽夫再坐实一下？陆大哥，明天就要进攻琉璃谷了，还有心情带我们来烤肉啊？报告大将军，糖已经准备好了。好，知道了，辛苦你了，小五。还有什么事吩咐我去做的吗？没事了，下去吧。真的没有了？我什么都能干的。没有了，谢谢。谢谢大将军，
这是您第一次吩咐我做事，小我很开心。小我虽是新兵，但做事绝对可靠。人家能为你做点事都很开心，咱们却在这儿吃喝玩乐，这样怎么对得起他们？干什么？你有病啊！移花姑娘，想打胜仗就得像这样多闹腾点儿，让军中的细作认为陆大将军已经卸下防备了。听到了吧？我听你的头啊！你给我站住！今天非杀了你不可！你又追不上我，让你吓唬我！所以，你明天有何计划？追风营长途奔袭，人数辎重并不会多，所以守堡之战于他们不利。只有在365天、300天都有大雾的琉璃谷设伏，方为上策。但是宇文破军、宇文破晓兄弟二人定然想不到我们会将计就计。将计就计的确会让人出乎意料，但是伏兵也是真刀真枪，他们居高临下，你又有何胜算？琉璃谷是他们的利剑，也能成为咱们的。到时候陆石会率领主力攻上山头，占领高地。若阿石率主力兵攻上山头，那进入峡谷诱敌的陆石又会是谁呢？明日自然会有一个信得过的人去完成这个任务。可此人四面被包围，又当如何全身而退？是啊，若计划失败了，我会真的死去吗？还是会回到属于我的时代？想不了这么多了。沈公子，没事，我们十拿九稳，你放心吧。只是，如果明日我真的帮陆石化险为夷了，你是否就能相信我那日在镜花楼说的话？明日你便会知晓。早些歇息。明日带上陆石的虎豹假面诱敌，或许我就成了历史上那个死去的陆石呢。那今夜是不是就是我最后一次见到陆渊了？陆姑娘，沈公子还有何话要说？小姐，小姐，小姐！哎，这位大哥，你有看到陆长公吗？大军已经出发，没有看到陆长公。去哪儿了？沈公子，你见到小姐了吗？怎么了？你们早就认识我，是不是？这是打从镜花楼那天起，你们就一直装作不认识我，是不是？喂，干什么？你们不认识我吗？不认识，也没工夫认识。明明你们什么都知道，知道我来自未来，知道我说的一切都是真的。这一切根本不是我回到10年前那么简单，而是我们在一个逆向的时空里相遇彼此。我还会遇见更年轻的他，正如他遇见了一无所知的我。初见。
即诀别。沈不言公子亲启。当我写下这封信时，我终于可以不再忐忑，不再顾虑，终于可以把藏在心里的一切都告诉你。我们走吧。我们并非萍水相逢，而是你一直都出现在我的生命里。小姐，你又犹豫了是吗？他这次什么都不知道，果然我下次什么都没有告诉他。你也是这样叮嘱我们的呀，告诉他无非是徒增他的困扰。既然一切都无法改变，为什么还要开始这段因果呢？是啊，恐怕越是在乎他，越不应该与他相认。反正一切都是徒劳罢了。皇后娘娘，我不是圣国人，所以敢问今为缘起何年啊？那一日我反问了你，公子以为呢？其实是想知道，到底还有多久才能再见到你？大概缘起15年。原来还要10年。今为缘起5年。我知道，你说的一切都是真的，可你却根本不知道，这些年来我所经历的一切。我每一次心怀期许，却又被狠狠地打碎。但是我仍然抱有一丝的希望。如果命运真的可以被逆转，戴上这假面的人也不该是你。如果必须有一个人要死，有埋伏！我希望那个人是我，因为你和陆氏一样，都是我生命之中最重要的人。又是你，又是我。陆皇后是个习武之人，而且打起来还那么暴力。各位，我们就不能坐下来好好谈谈？太后，陈封土，你们别用暴力解决问题啊！这一切皆因你而起，姓单的，当初若没有你。
过去半个小时，难道又是做梦？这缘起之变的结局逆转了？不对，这不是梦。陆渊因为我死了。1、2、3、4，之前明明是5、2啊。有2块碎玉合在一起了，难道说？好了，只要重现一下半小时前的情形。雨呢？沈师弟，我来复述一下您的诉求啊。您要把所有在售的南圣仪式都回收，重新编辑再版，就因为您做了一个梦。我都跟你说了，南圣仪式对陆渊的描述都是错的。他杀李庸是因为李庸通敌卖国，他根本不是妖后。沈师弟啊，我劝你还是好好写第2部吧。不管你口中那个梦是不是真的，现在热度这么高，回收南圣仪式那才是真的做梦。我。卖玉的老人家呢？您好，您认识在这儿摆摊的老人家吗？摆摊的？对，差不多这么高，然后卖些手工艺品什么的。这里已经不让摆摊了，可能回老家了吧？不让摆摊了？沈先生，你可得想清楚了。玉呀，是有灵性的，如果是块美玉，可凝神静志。可这玉意残缺，只怕会乱你心神。老板，现在几点？什么几钱？现在什么时辰？刚不才敲过木钟吗？虚时。虚时？雨华，什么时辰？虚时了。难道我进入循环，回到了缘起之变之前？看来陆渊还未下达宵禁令，我得赶紧去把一切告诉陆渊，好让他对付李庸。这是……陆渊，陆渊。
皇后娘娘，皇后娘娘，我有事。喂，哪儿来的登徒子？干什么啊？小姐，还是没找到少爷，我们去那边找找吧。走。你们不认识我吗？不认识，也没工夫认识。我们走吧。对呀，我回到缘起之变之前，他们自然不认识我。等等。 在那儿，镜花楼。哦，这便是以文雅闻名九国的江都镜花楼吗？可惜现在没空看这个了。请问有没有看到一个姑娘，海棠色衣服，这么高？没看到。 外面曲水流觞，斗的是诗；这里琴箫俱全，斗的是乐，皆是我大圣上寺之风俗。诸位文人雅士、才子佳人，这个我会，袁姐姐教过我，我给大家伏羲去罪。你这是哪门子的伏羲去灾啊？干什么？哎呀，借我一身酒，真是晦气！事情列图，赶紧给我下去！ 下去！文雅之地，怎容你如此撒泼打滚？下去！下去！下去！下去吧！下去！下去！哎，你们怎么说话呢？这节日本来就应该高高兴兴的。要我说呀，这位公子无拘无束，才是真名士自风流。胡言乱语，有辱斯文！你和他一起离开。哎，走，走，出去！出去！赶紧出去吧！ 出去！别走！走！让他们自娱自乐。大哥哥，大哥哥，兄弟，咱俩不一定谁大呢，你不用叫我哥哥。朕不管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就是朕最好的大哥哥。不是，从来都没有人愿意夸朕，只有大哥哥你。你等会儿，朕没人不说了。 这难道就是上次来没有见到的缘起皇帝吗？但冤姐怎么看他心智跟个小孩似的？对朕好，史书上没有任何这种记载。谁好？朕今天一定要报答你啊！这啊，哎，在这儿，这个牌牌，跟你讲，这个牌牌可有用了。哎，你这今天就送给你了。不是，我不能拿你。大哥哥不必多言。 啊！朕送出去的东西就如同泼出去的水，没有收回来一说。我，哎，这样式难道是圣湖玉牌？哎，你好。小姐，小姐，唐人摊的老板说，少爷好像往镜花楼方向去了。镜花楼？嗯。 闪开！闪开！都闪开！是玉盘。赵统领说20左右的白衣男子，错不了。今天无论如何也要把他给我带走。上！哎，这有事吗？少爷，我们该回西戎了。 谁是你们家少爷？别闹了，少爷，老爷还在马车上等您呢。我去，莫不成是西戎黑匪？抓住他们！这几个人是西戎黑匪，都别愣着！上爷呀，带走！不行，我还没有把缘起之变告诉陆渊呢。皇后娘娘。 哇，这么暴力，
没错了。袁姐姐，先杀了这个多管闲事的。啊！不行，这次我必须做点什么。机会来了！再来我就不客气了。杀神的火爆面，陆氏死后，南圣谁还有资格佩戴此面具？如此神力，究竟是哪位大将？阿石，阿石？不可能啊！陆氏浓眉广嗓，燕汉虎腮，怎会如此清秀？哎，不对，陆氏明明已经死了。阿姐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大将军哥哥，微臣救驾来迟，请陛下恕罪。大将军哥哥，我没事，那位哥哥有事。阿姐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你呢？我没事。带少爷和以华回宫。是。我不想回去，大家一起热热闹闹才有意思嘛。陛下，臣陪你玩。真的吗？嗯。姐姐，我走了。以华。大将军哥哥，你说好要一起陪我玩的，不许反悔。好。不许反悔啊！以后遇到这种事，你应该先就近去找巡查兵。这得亏我刚回江都，否则谁来救你们？我不管，我相信你嘛。笨呐！我要是没回来，那我可就再也见不到陛下，见不到阿浅了。你刚刚说什么？我说，我要是没回来，我可就再也见不到陛下，见不到阿浅了。还有呢？还有什么？你还想见到谁啊？哦，这万一义父也在的话，义父岂不是也很危险？你义父就在车里坐着呢，有什么危险啊？那还有谁啊？你再仔细想想。哦，
对，刚才还有那么多百姓，这万一要是出了什么事，那岂不是大事不妙？陆大将军说的对呀，陆大将军心系天下苍生，受万民敬仰。小女子恐怕是不入您法眼，还是让我自生自灭吧。哼！哎，以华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那你这么聪明，哪需要我来保护你啊？哎，以华，你在叫我吗？哦，陛下。啊，这军中修你教的，他也不管用啊。皇后娘娘，谢谢你今天又救了我。无需谢我，今夜之事还希望你多加保密。皇后娘娘，我不是圣国人，所以敢问今为元启何年啊？公子以为呢？大概元启15年。今为元启5年。我来到了10年之前。还有，我在陛下身边任职长公，切勿再叫我什么皇后娘娘，就此别过。不行，我必须把10年后的一切全都告诉陆渊。皇后娘娘，我长话短说，我姓沈，叫沈不言。我今天来找你，真的是有特别重要的事情要告诉你。10年后的今天，李庸会投敌叛变，他会带着伪造的求和国书和城防图逃往北列，还有他会在亥时3刻从东门出逃。你一定要提前布防，你要保护好自己的养子，不能被他挟持了。还有，快些，义父在等着呢。你究竟在胡言乱语什么？我去过10年之后，我一定要把知道的一切都告诉你，好让你提前做准备啊。去过10年之后，你这话实属荒谬。我根本没有什么养子，李丞相也不会投敌叛变。今夜我不与你计较，请你速速离去。陆姑娘，你如何才能信我呀？不要再跟着我了，再跟着我就不客气了。阿渊，没事吧？没事。这是，来，李庸。围攻！何人擅闯宫门？哦，我是陛下的御史，刚在宫外办完差。啊，大人请进。哎，阿渊，慢点。10年前的陆渊和李庸竟然这么亲密，不行，我必须把李庸的真面目告诉陆渊。这么多孩童玩物，莫不是元启皇帝的寝监？阿渊，靠近些。我去，李庸这是要对陆渊做什么？再靠近些。再近。丞相，烛火过盛，反而伤眼。哦。嘘。来。陛下，这陆长公跟李丞相什么关系啊？很要好吗？反正比跟朕好，明明是朕的冤姐姐，天天晚上都被他霸着。陛下，那个奏折平时都是李丞相批吗？朕不喜欢写字，亚父喜欢写，那就让他写好了。亚父？那大臣呢？陛下平时不见大臣们吗？亚父不许朕在大家面前讲话，朕都快憋屈死，无聊死了。他以为大圣靠的是谁？什么叫独断专横、只手遮天？若没有我，这大圣早就完了。丞相，自5年前陛下意外痴傻，为隐瞒真相，政事便只能仰仗丞相处理。如此劳心劳力，却又多受误解冤屈。阿渊代大圣子民向丞相道一声，丞相辛苦了。有阿渊懂我，
便无怨了。启奏陛下，陆大将军有军情禀报。宣，是。义父，阿姐。今晚镜花楼那几个西戎商人果然有问题。我问了军器监，他们所用的弯刀虽然形似西戎弯刀，但材质不对，是北列寒铁所造。他们是北列人。北列人？难道是李庸出卖了皇帝的行踪？单就弯刀的材质判断他们是北列人，是不是太武断了一些？更何况北列人为何要扮成西戎人，带走陛下？当然是祸水西引啊！当然是祸水西引。北列与西戎已交战3月有余，正是胜负关键。若此时陛下被带到西戎，我大圣必举全国之力前去营救，北列自然可以坐收渔利。而且前日边境有消息传来，火风堡附近有大批牧民向西游牧。我一直疑惑，此时西境兵荒马乱，为何还要西迁？你怀疑这些是火风堡北列军侨办？没错。义父，此时如果火风堡的北列主力已驰援西境，那正是我军收复河山、一雪前耻的大好时机啊！火风堡，我记得火风堡是……我做了一个很奇怪的梦。城楼上的陌生女子，冥冥中像是与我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。我看不清楚她，她却似乎看见了我，甚至是一种要将我穿透的眼神。知识区以趣说九国闻名的 UP 主今朝残阳已经神秘消失4个多月了。关于他的去向，催更的粉丝们众说纷纭。可今朝残阳就像人间蒸发了一样，杳无音信。哎，记得1键3连加入收藏，再听我慢慢分析。这一切还要从4个月前他与公司主编在南盛一世新书交流会上大吵一架说起。好了，林主编。我不指望你有多在意《南盛一世》这本书，但我能不能请你，起码把陆渊的名字打对了，渊飞立天的渊啊！工作失误啊！我们的实习生有一点小失误，不好意思。不就一个错别字吗？我还有多大点事儿？老这么装。林主编，我觉得未来的方向，我们还是要再好好聊一聊。回头再聊啊！我先撤了，我还有事。走了，小雪。再见，林主编。沈先生真的只是因为错别字吗？或许您也认为陆渊可能根本就不是祸国乱政的妖后吧？老人家，我向来只就事论事，写对人的名字是最基本的尊重。但更多证据表明，陆皇后谋害贤相，架空皇权，生活奢靡，贮空国库。纵观她这一生所为，确实担得起妖后这个称呼。
那或许是人们想听的称呼啊。沈先生，当真如此笃定吗？我向来只关注字里行间的真相，不谈感受。听说这古书可灵了，尤其是医院，哪怕此生不能修成正果，来世也定能再续前缘。我们怎么就修不成正果？挂牌许愿啊，是九国时期流传的习俗。来，小美女，许个愿吧，5元一次。沈先生，您也要许愿吗？不用了，我从来不信这些。老人家，这碎玉您是从哪儿淘到的？沈先生，感兴趣？这万事万物总是有因才有果。我在见到这块玉佩之前，又怎么可能先梦到它呢？啊，林主编，今天可能是我有点过了。没事儿，南圣112你好好写就行了。什么？刚刚有家影视公司联系我，说要买南圣遗世的影视改编权，觉得里面的妖后陆渊、贤相李幽，还有沙尘陆石人设都很棒，很适合拍成电视剧啊。就是要求你写个3部曲一起拍。林主编，我跟你说过了，南圣史料就那么点儿，出土的起居注也就那几页残片，我真写不出来了。写不出来你就杜撰嘛，咱写的又不是教科书，只要人设写得好，谁关注是不是事实啊？杜撰？无从考证的东西怎么不能杜撰啊？你别忘了当初合同怎么写的，到时候违约稿费1分拿不到，你还得赔违约金。那赔了，反正我又不缺这点钱。沈不言，反正今天我话撂这儿了，南圣遗世2我一定要出，你不写我就找写手杜撰，你再犯轴，我就把你 B 账号一起回这公司了。又做梦了。什么人？大圣虎豹营！快抓住他！什么情况？让他跑了！虎豹营是沙尘陆石缔造的南圣汉军，以虎豹式覆灭，迅捷如豹，凶猛如虎。往那边跑了！快点！这边！告诉他，这边了，让他跑了。这里是。大圣皇宫的御书房，哎，起居注。有了全本的起居注，南圣112不就有着落了？起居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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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起居注。你是谁？
公子别怕，是我，以华。以华？小姐说，如果你来了，一定会第一时间找来这儿的。我是来接你的。小姐？谁是小姐？我们走吧。去哪儿啊？见小姐，她等你很久了。那书……小姐说了，公子迫切之事，起居住勿解，他有解。我们走吧。以华姑娘，请节哀。想必故去之人也不希望看到姑娘为他伤心一辈子。你怎会知道？南圣多痴人，会为故去的爱人缟素轻斋10余。原来如此，愿公子也莫负痴人。你来了，我等你很久。我们认识吗？现在不认识，以后就认识。你干什么？是你们要干什么？妖后陆渊。你怎指使我？你的人带我从御书房过来，一路无人阻拦，看得出来他主子地位不低。听说元启皇帝独宠一人，为他断绝6宫。看你穿着不凡，能堂而皇之的出现在这儿，想必一定是妖后陆渊了。别过来！退下吧，以华。我不管你们要干什么，我要离开这儿。你见我的第一面，就要杀我。你要干嘛？我若是真的想要害你，你也不是我的对手，不是吗？专横跋扈，果然是妖后。以华，什么时辰？戌时了。沈公子，你我的时间不多了。我知道你有很多疑惑，不如我们做个交易。你陪我做3件事，我如实回答你3个问题。让陆渊回答我问题，南圣一事2不就有着落了吗？沈公子放心，这3件事呢，既不违背道理，也定是你能做到的。我有的选吗？有啊。如若沈公子不愿意的话，我的意思是我多做几件，你多回答我几个问题。就3件，就3问。行吧。哎，你怎么知道我姓沈啊？这妖后到底在打什么算盘？要我做的第一件事，竟然是换衣服。哇，古代居然也有这么逼真的假发技术。需要帮忙吗？啊，不用。我一个大男人还不会自己换衣服，这妖后真是奇奇怪怪的。哎，她怎么会知道我的身高尺寸呢？母后，
这莫非就是陆渊的养子，未来一统九国的圣武帝楚同长吗？哎，对了，怎么没看到元启皇帝啊？大圣乘风图。丞相还是心软了，饶了这皇帝一命。有了这乘方图，大圣已是北烈的囊中之物。有了这乘方图做见面大礼，北烈一定不会亏待丞相的。上司之夜游人众多，正是我们出城的大好时机。今日是上巳节，母后给你准备了礼物，是外邦进贡的金丝软甲，记得回去好好试一试。看他们关系挺好的，为什么楚同长长大成人之后竟会推翻陆渊呢？果然是这妖后太过离谱，连他养大的孩子都不认得了。换完衣服就出来吧。切，你叫我出来我就出来啊！算了，还是赶紧问他3问要紧啊。衣领外了。哦，还要我做什么？一并说了吧。过来吃饭吧。这是第2件事。皇后娘娘，我可没时间跟你开玩笑，我有很多问题要问你。放心吧，没毒。行吧，你的任务简单，我的问题可不会少啊。自然。这么多菜，今天什么日子啊？春3月，上巳日，都是一些时令的家常菜。家常菜，这是什么呀？荠菜煮鸡蛋，3月收获荠菜，荠菜能去春瘟。好像事件书里写过这个习俗。见过不行，你得吃过。来。如何？这宫里的厨子手艺就是不一样啊。那是自然。皇后娘娘，您到底是一个怎样的人？我只是为了研究啊。怎么，一顿饭就把你给收买了？不觉得我是妖后了？小姐，还有1个时辰了。今日上巳，游人众多，传令下去，全城宵禁。宵禁？是。你们要干什么？公子可愿意与本宫同游？第3件事。此面具若有外人在，断不可摘。报，赵统领，丞相大人，不好了，
说，皇后下令全城宵禁，现在城里空空如也，我们怕是无处藏身。宵禁，我们兵分4路出城救市。此事正在待命，要不要？我们干脆除掉这个陆皇后。她现在在哪儿？戏面上尤上司。阿娘，我想出去玩。快回来，给我抿来点。皇后娘娘好大排场，为了一己私欲，全城宵禁。上巳之夜，这么宽的街道，只有你我2人，岂不是很好？那你考虑过百姓的感受吗？这江都又不是你一个人的江都。那今夜你就把我当做一个寻常的百姓，可好？我呢，下辈子希望做一个寻常的百姓，看遍人间烟火，做一个逍遥自在的人，再也不要当什么皇后娘娘了。为什么？你可想好了，这是你的第1问。我可以问那3问了？可以。那还是刚才的问题，为什么？人世间有诸多的遗憾，但你却不得不顺从自己的命运。什么遗憾？我的遗憾是没有跟一个人好好一起过上巳节。那个人是谁啊？这是第3问。第3问。下次你就知道了。你这人怎么说好回答问题的，怎么还反悔呢？我是妖后，专横跋扈，便想做什么就做什么。我刚刚对你有点好印象，心里还夸你2句，你这人怎么这么不经夸呀？要我说呀，你这妖后之名绝非空穴来风。你干什么啊？这是圣国上巳节的习俗，柳枝沾露，伏羲去灾。我从来不过节日的，这种东西对我来说没有意义。会有意义的。仪式都完成了。你看我陪你走了这一遭，又伏羲去灾的，算好好过上巳节了吧？算。那我这个替身是不是可以功成身退了？你看嘛，我问你问题你就含糊不清的，我只能自己去找答案了。去吧。我真走了。嗯。我走了可不回来了。我知道。小姐，还是3刻已至，我们没有时间了。走。我这想什么呢？给我做顿饭，陪我逛个街，她就不是妖后了？我得客观。客观。3月3，难道是元起15年？
年3月3日，缘起之变。妖后陆渊要在今晚围猎贤相李庸。报，李庸已兵分4路奔逃出城。兵分4路，这厮还真是狡猾。娘娘，咱们追哪路？不行，我得想办法救救这位贤相。他要出城的话，北门直通北猎，可虎豹营的守军也多，李庸断不能冒险。西门，西门需要借道速离西戎，南门山路居多，势北攻半。东门，娘娘，您确定吗？东门通的是水路啊。李庸擅长水利和航海，东门绝不会错。娘娘，这个哎呀，范老别你就别废话了，听娘娘的。全体虎豹营将士听令，随我捉拿叛贼李庸。是。全杀了，一个不留。是。李丞相，别杀我！开门。是。这是我认识的李庸吗？丞相，除了是外者，就会有人介意我们。投敌叛国，证据确凿，还不伏法？陆渊，阿渊呐，有时候你的智慧和判断力真的超乎我的想象，但在9国大事上，你为什么就是看不清呢？如今北猎、西戎双双逼近，我们若不主动向一方求和，称臣附议，难道要等他们打到江都，直至灭了我大圣吗？于弱小之国，唯有依附才能生存。好一个唯有依附才能生存！你这是引狼入室，自取灭亡。你当真以为我不知道北猎许了你什么好处吗？你刚刚说的那些话都只是借口罢了。陆渊围猎李庸，是因为李庸要投敌叛国。阿渊，你我多年情分，当真要如此难堪吗？李庸，本宫的乳名你不配再叫。童长，李庸，你给我放开他！母后，拿别人孩子当人质，算什么东西？皇后娘娘当真以为我不知道你这义子的真实身份吗？你自以为有力量与我抗衡，以义子之名将他接进宫来，我听之任之，没有动他。不过是早就料到，若有一日你我这般对峙，他必定是你的死穴。李庸，都给我退后！这几人偷了大圣城防图，不能退。娘娘，怎么办？都给我退后！都退后吧。退后！怎么和我知道的历史不大一样啊？我怎么感觉反而陆渊要输了？不行！放开他！丞相，杀了这小子，免得夜长梦多。不，等一下，大家别激动，容我说2句。什么人？李丞相，你的想法是不是太天真了？你可知道你在跟谁说话？依附真能保生存吗？像北猎这样的虎狼之国，只会以小国来养自己的侵略之战，依附于他们，只怕是以肉似虎。一旦拿到降表和城防图，他们就会以代圣平乱的名义进入江东，到时候你还有什么用？他们为什么还要给你兑现承诺呢？历史上这样的事难道还少吗？胡说些什么？丞相，北猎对你可是一片真心。
是真心的过河拆桥，兔死狗烹吧？胡言乱语！就是你！